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跟大家分享一个新的概念，就叫做 Side Chat。什么叫 Side Chat？ 从字面上来看的话，就是一个手语沟通的英文单字。那么呢，它就是从特殊教育的概念去衍生出来的一个新的词汇，也是呢由我去做发想、去研发出来的第一个产品。来看有手语翻译软体得奖了，是由前台北启聪学校的老师王宗冠所发想的 Side Chat。只要点选软体上的手语图卡，就可以转成中文，同样中文也可以翻译成手语图卡。这个设计获得了今年经济部举办的通讯大赛使用者体验设计组冠军。那么 Side Chat 它有什么样的功用，以及为什么我们要在这个时间点做这件事情呢？那以下我会来跟大家做个说明。但在说明这样产品之前，我想让大家知道，为什么我们必须要在这个时间点去做这样子的创新。其实是这样子的，所有的创新在这10年之内，其实一直广泛被应用在各个报章媒体。包含着文创产业，像大家最熟悉的霹雳布袋戏，其实它都在走一个创新的过程。但是呢，创新这一词呢，其实它代表的意义来自于市场。所以呢，我从市场开始说起。市场呢，目前大多数的市场从历史悠久以来呢，其实就经历了生老病死，各个产业基本上都有一个完美的转型了。但是有些市场并没有完全被开发。而受大家重视的市场，包含第一个，就我们所讲的通用的市场。什么叫通用的市场呢？像是各位，你们一定跟我一样，有些人是戴着眼镜的。眼镜这个东西，其实呢，它在刚开始的时候，是为了帮助视觉有障碍的人士所设计的。像助听器也是一样，助听器原先呢是帮助听觉有困难的人，他可以使用助听器来帮助他们听得更清楚。但现在呢，也有一些老年人开始佩戴助听器，这就是所谓一个通用的概念，不只是身心障碍的人士可以使用，还包含着我们一般的人也可以使用，这就是所谓通用的市场。其次要跟大家讲的是一个全人的市场。很多时候我们买的东西，有时候呢只是为了一次性的使用，但是呢全人的市场呢，其实它更着重的是对于这样子的一个产品导入给一个人的时候，会不会让他的这一整个人生会来得更有价值一点？比如说呢，今天对于一个听觉障碍的人士来说，他念的是一个启聪的学校，他在念学校的过程中，其实他可以用手语跟各个老师交谈，跟各个学生交谈。可是当他出了社会之后，他必须面临到第一个考验，就是老板并不会用手语。所以说，这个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是我们如何帮助我们的学生。他既然已经有既有的能力，我们如何帮他发挥出来，让他的以他全人历程来说，让他具有更高的价值。其实我们要讲的是少限制的市场。什么叫做少限制的市场呢？其实就如同刚才的理论，头痛医头，脚痛医脚，是古代的想法。但是如果今天我有一个软体能够帮助到他，不只是在教学的时候能够运用到，在工作上能运用到，在跟朋友的沟通之间也能够应用到的话，那我就可以帮助他整个生活上的效能大大的提升，那他呢限制就会变少了。除此之外，我今天是中文，使用中文的人，那中文字有中文字的结构，比如说班级的班看起来像是2个王。所以说呢，当你打出一个这样子的手势的时候，对于聋人来说，他就知道哦，这是一个班级的概念。可是呢，对于英文的人士来说呢，他是用 R 这个英文字母 ，R 的英文字母是让食指跟中指互相交叠，这就是 R 的英文字。用 R 的英文字框出来的空间，这就叫做 room， 就是房间的意思。但是呢，以我们手语来说是不相通的。可是透过一个平台的媒介，我们只是做一个检索，让它像 Google 的翻译软体一样，它呢不会受到国际的限制，那就是一个非常良好的产品。接下来是一个全新的市场，相较于特殊教育以及国语、数学、英文这一种已经发展很久的科系来说，其实呢，特殊教育是一个新兴的市场。
也就是说，我们现在逐渐重视一个特殊教育人士如何帮助他们提升效能，而不再是呢我们国家去供养他们，或者是说是一些补助或救济他们的概念。我们可以让他发挥他应有的能力，让他呢可以在自己的领域做发挥。因此呢，特殊教育为什么最近逐渐受到大家的重视？就是因为呢，它可以帮助一些人从原本不能不行，到最后可行可能。所以说呢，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市场，但还没有人去开发。好的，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会想要开始来做 Science Chat 这件事情，以及接下来呢，我们要探讨的是如何去创新。创新这一词其实听起来就是从无到有。但是呢，从无到有，其实大家都知道这是一个非常困难的过程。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如果假设今天呢，比如我们台校有了一个新的电子白板好了，对于东南亚的国家，可能来我们学校参访，他看到这样设备之后，马上就可以召集国内的科技人士来打造出一个电子白板的一个教程、一个教室。但是呢，对于电子白板第一个发想的人、创造它的人来说呢，其实相对来说，他必须要动更多的脑筋，如何让整个电子白板这样子的一个构造跟效能，可以让它呢有效的在教室里面发挥，并且帮助老师。所以说呢，创新一词的话呢，从无到有。但是对于我来说，这有什么样的概念呢？从一开始的时候，我教的听障的学生。教的听障的学生的时候，其实我非常的纳闷，尤其是在电脑课教的小学3年级的听障学生的时候，这时候遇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他们开始有资讯课程了，可是有资讯课程进到电脑教室的时候，他们只会做一件事情，叫开机跟关机。如果你要让他们去打字、去检索一些资料，甚至呢来帮自己做一个 PowerPoint， 对他们来讲是困难的事情。为什么呢？因为他们不懂得注音符号。为什么不懂注音符号？是因为他们没有听觉的能力，没有听觉的效能，所以呢，对于 b p m f 等表音的符号，他们没有办法有效的去做连结。他们如同像是死背书一样的把 b p m f 全部背在他们脑海里面。所以说呢，这来自于个人的天资。可是如果今天只是单纯跟学生做互动的话，那么在做互动的过程中，你会发现他们能够使用的词汇非常的多，包含做一场演讲也是有可能的。就像是模范生的选举一样，那他们的候选人可以为自己站台拉票，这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为什么他们一定得受限于注音符号呢？所以对我来讲，我的教学就是我的研究。我要研究如何帮助我的学生能够突破这一层的障碍。所以说呢，创新一词对我而言就在这里产生了效益。我从让他们没有这样子的输入法的界面，到着他们呢现在可以使用手语输入法来表达出自己心中想说的文字。好，学生的改变呢，就是我所谓的个案的研究。学生因为使用了一个 Science Chat 这样子的东西，他们呢可以清楚的明白了解，今天呢我打一个手语。像是你好吗？我们不管各国应该都是一样的，就是一只手指头向前比着一个人，基本上你就会知道他应该在叫我了。好，这样子的状态呢，你只要比出你的手指头1，再用输入法呢按一个前，那这样子它就可以检索到这张图片，并且输出你这个字，完全跳过了注音符号的阶段。好，那接下来呢，我要讲的是我们发展出的 Science Chat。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首先，它的概念呢，来自于符合听障认知的结构。我们听觉障碍者，他们有本身的母语，也就是手语。既然呢，他们学会了手语，那我们就要帮助他使用他们的母语来输出他们想说出来的话以及文字，帮助他们呢，可以在网络上面自由的检索他们想要的资料。好，除此之外呢，既然发展这个软体，也要符合最少的限制原则，听人也就要能够使用。拜科技所赐，现在呢已经进入了4G 的时代，未来想必一定还会再更快。所以说呢，我们把所有的资料呢上传的网络空间，透过一个4G 的速度呢，它可以快速的检索出
听人所说的话，可以检索出手语的图片，或者是动画，让听障人士呢能够了解到底听人想要表达的是什么。除此之外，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两个聋人之间在沟通的时候，尤其是在使用软体上，他们是怎么沟通的呢？以前他们使用的就像是视讯软体的彼此之间互相 FaceTime 即时性的手语对话，但是呢，透过 SignChat 一个这样子的程式，他们不再是必须要面对面才能沟通，他们的沟通可以不同步。想想我们现在打电话的频率，以及我们使用微信的频率，大家就可以知道了。一个不同步的沟通，其实对我们大多数来说呢是比较方便的。最后呢，就要讲到从特殊族群着眼。其实呢，所谓的特殊族群，只是在于说他们的需求没有被满足而已。就像是我的学生，他们并不是不懂知识，也不是不懂文字，而是受限于我们现在必须要把我们文字输出的界面上面有所限制。因此 ，SignChat 是什么？它可以突破一个沟通上面的限制，让他再也不要从注音符号苦恼，他可以完完全全用自己的母语来着手。那这个呢，就是我今天要分享给各位一个 SignChat 的概念。谢谢大家。